你啊！一名男子没戴口罩进到店内，点餐后也不吃，一直讲话还咳嗽，店家劝了好久都没用，只好报警。那个疫情啊，你要戴口罩啊，鞋。你没有戴口罩。男子被3名员警包围，还是坚持不戴口罩，和员警对呛。厨师就站在餐台内继续料理，实在很无奈。点餐以后，店家表示已经1个多小时都不食用，然后在那边一直讲话咳嗽。于是我们到达，发现该名男子好像也有喝酒。男子其实已经喝醉，讲话口齿不清，很难沟通。最后员警只好带他回派出所。现在防疫期间，高雄有人讨债打群架，现场还掉了好多口罩。这里是在左营的清水沟，监视器画面拍到2台车，4个人下车，有人手持棍棒朝着一名23岁的王姓男子猛打，把他打得头破血流。疑似因金钱纠纷相约谈判。那谈判破裂，造成王男头部撕裂伤。据了解，双方疑似是为了2万元的债务大打出手。警方4小时后循线抓到了4个人，依照伤害和群众斗殴罪送办。3立新闻王少宇、何振凤高雄台南综合报道。